各位看一下哈，这个所谓最接近的话呢，其实我们查询的话呢，它会查哪一列的资料？我刚刚讲过，只要是 HLOOKUP 或者 VLOOKUP， 它一定是只是第一列嘛，对，或者第一栏。那实际上呢，你会发现它其实是查这个，那下面这一列其实是没有作用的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它查到之后呢，所谓最接近的哈，所谓这个地方其实应该也不能叫最接近的值，后面有个但是，但是呢要怎么样呢？要小于这个值，哦，所以呢，如果说你即便是最接近的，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哈，假设说我把这个地方改一下，后面这个应该这个地方哈，这个把它取消，这个地方哈把它改为应该是一嘛，对，要接近的哈，那我按确定之后哈。那假设好了，如果说最接近的话，理论上这个65000哈，我把这个地方改为多少？改为66000好了，好，比如说66000 ，Enter 之后呢，那应该最接近应该是哪一个？应该是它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按 Enter 之后，你会发现它有没有动？它没有动，有没有？它还是多少？12嘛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呢？就是最接近，但是不能对大于它这个数字哦，所以这个是但是。但书，那很多同学说奇怪，老师为什么明明是最接近的，但是为什么他偏偏就不是找那个，而是找另外一个？其实就是最接近，但是不大于要查询的是不大于啊，你不能大于都不算，即使大于一也不行哈，所以这个地方要特别的注意哈。OK， 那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这个部分是 lookup 的这个练习哈。那再来，你们也可以把这个地方做一个。定义名称一下，比如说这地方叫做销量，好了，销量的范围，那我不这个地方，你也可以把这个范围改一下，跟刚刚一样，就是用那个 range， 就是范围的部分，定义一个范围，定义名称，先把它选起来，然后上面的话叫做销量，好了，销量，然后按一个确定 ，OK， 那再来一样，把这地方稍微改一下，改为名称，也练习一下，那这个删掉，按 F3， 所以你会发现 F3 非常的好用，销量就出来了。按一个确定，好，按一个确定，这样就做完毕了，好，你就不用动脑筋，反正你要记 F3， 好，点下去就会很轻松愉快了。那另外你也可以试试看，把这个范围的资料怎么搬到 Sheet， 好，搬到 Sheet 1里面试试看，好，换一个地方放，不一定要放在前面嘛，你放后面去哈 ，OK。所以一般的话呢，我们看到就是说，如果说有资料的话，通常都会放在后面。那这部分的话，就是可以，如果说你要类似哈这个处理资料库一样的功能的话，那这个范例哈里面你可以用像那个定义名称哦来处理，其实就很类似处理资料库了哈。